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番茄瑞。今天我们又回到侦探杰西神秘案件，让我们欢迎我们的配音员阿友 ，Hello， 还有木木，最后是我们的伊棒 ，Hello。很快的，我们已经进入了今天是第九集的部分。那今天录完，在三集我们就要结束这个系列了，各位，是不是比你们想象中的还要快啊？嗯嗯，的确，我觉得我们现在配音系列真的是越来越快了。之前好像还蛮花时间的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近几次都有一种啊要结束了啊那种感觉，有一点点。可能大家也路上走越来越习惯吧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从章节五《野马酒吧》开始。看到这个了吗？这又是一个审问的章节呢，这次是谁呢？是审问吗？不是审问吧？图书馆第五天凌晨4:58。啊，终于！你怎么来的？现在可是早上5点呢。你或许能撬开锁，但我能入侵数位锁头。告诉我你有什么发现？告诉我艾莎的事，她还活着吗？还有，我们为什么要在这里碰面？管理员随时都可能回来。这里只有我们，我告诉你我的发现吧。翠西，告诉我，告诉我艾莎的事。你发现什么了？欧菲斯、艾莎、杰西，这情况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复杂。艾莎和欧菲斯有牵连，为什么？我不确定，但是他似乎是一名成员，是组织的一员。欧菲斯是什么人？他们想干嘛？我不确定，但是他们似乎是在找拥有希腊神明有关联的人。他们有什么样的计划？他们要做什么？他们一般在黑暗中行事，或许跟最后一名法尔肯尼的死也有关。这个欧菲斯肯定和法尔肯尼家族有关系，他们可能是有利益冲突，欧菲斯想要赶走他们。不知道这个冲突是怎么回事，但是你是怎么发现的？所有资讯都是在这个图书馆和一间叫做野马的酒吧间传送的。为什么要待在图书馆见面？或许我能够从这里存取欧菲斯的加密数据库。好了，崔西，大展身手吧。好了，动作快，别让贾尔德发现了。所以，艾莎这么多年来就是在这里。找到他的小杰，我们先看看图书馆的数据库和加尔德的电脑吧。我会从这里存取他的个人电脑。一、二，好了，加尔德·特里恩。这些档案，他们都是欧菲斯成员。你能够看看艾莎在这里吗？好像没有。你看，这是克洛伊，她的照片上写着死亡。
其他的照片也是。这里还有克洛伊谋杀的契约，我看这个老管理员贾尔德是一名杀手，我就知道他跟这件事有关，不过我没想到杰西，我们得找到他。杰西快回来，你得看看这个，一封电子邮件，看起来是新工作，一个目标，山姆十五号。这是艾莎的照片，对吧？一定是出了什么事，他正在逃亡。他们想要抢先我找到他。我会接下这个工作，这样贾尔德就不会看见他的。这顶多会争取几个小时的时间，可能更少。但是这总比什么都不做好。印出暗杀订单，这就是我需要给麦克的证据。上面说贾尔德今晚午夜会到野马酒吧，那是一场欧菲斯的会议。这是我们的机会。我不能去，他们认得我的脸。他们还不知道我是谁。我现在越来越走向一个奇怪谜团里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我不能让你一个人进去，崔西。你是克洛伊的朋友，搞不好他们已经知道你是谁了。我在读书的时候当过几个月的服务生，我能装一下的。别这样，杰西，你不能去，我们不能报警，这是唯一的方法。或许加尔德电脑中的证据足以说服警方。或许吧，可是我们能够信任警方吗？这些欧菲斯无所不在。好吧，那我们自己来。别直接跟他们互动，观察就好。还有，别冒险。是的，女士。别开玩笑，崔西。你小心一点好吗？我几个小时后就进去了，我们走吧。加尔德，快回来了。过来了，我听说了，这是我听过最神奇的案子，秘密阴谋，希腊神明。我又需要你的帮助了，盖瑞。我们还有工作得做，而且我们快没时间了。这个线索可能也能帮我们找到艾莎，所以我们得想办法打开这本书。三个锁头，但没有钥匙。崔西在野马酒吧调查另一个线索，我们必须解开这本书。我有个直觉，可能没用，但是你有个小镜子吗？这个提示是关于他的死。记得他是怎么死的吗？对了，博尔修斯用盾牌来挡住他的视线。没错，所以或许这个蛇锁也跟反射有关。好像在动了。说实话，快受不了了。
我没疯吧？你也看到了对吧？要是你疯了，那我也疯了，成功了，蛇锁打开了，还剩下两个。我等一下，还剩下两个，那个书为什么是开的？因为他可能开一个会翻三分之一。对，有这种东西吗？因为他的锁是分三个部分啊。哦，有道理啊。就是这个是古希腊文，上面是以第一人称写的。我们看看下一部分，现在解读它不是最重要的事。我同意，或许它能帮我们解开下一个锁。梅杜莎写的，或是有人假装是他。他怎么可能是真的？不过我见识了这么多东西。上面写了些什么？他知道自己即将要死了，而且他正好快要40岁，就跟你。他见到了博尔修斯，真是个悲惨结局。上面说他希望他的后裔能够找到这本书，并了解他的人生，从中汲取教训。我想我开始了解他了。你了解了什么？我们什么都没有听到。一样40岁吧。然后呢？哇，这个呛，这个真的有呛！我老天爷啊！你说40岁这个年纪吗？对呀、啊或许吧。你不觉得我们什么都没有 get 到吗？我们有40岁啊，说只有40岁。是不是小浪我只有 get 到这个点子啊。对啊，好吧，我们继续吧。小杰公寓第五天12:28，我们来看看天平锁吧，上面有个圆圈和一个天平，或许跟我们找到戒指有关。戒指应该是给这些能够平衡他故事的人。看起来吻合，试试吧。好了，来吧。嘿，杰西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能跟我谈谈心的？你前几天发现自己的女儿还活着。这，我想很惊人，也很恐怖，但是很棒。我是说，我刚刚发现他还活着，但是我现在可能再次失去他，这我得回去工作。我知道这很难熬，杰西。这些希望和担忧，这一定很不容易。你会找到他的，杰西。不过记住了，已经13年了，他可能跟你记忆中的不太一样，你也不一样了，麦克也不一样了。人们会变的，杰西，你得为任何可能的事做好准备。
有时候你必须放开过去才能有未来。没想到你能说出这么有智慧的话。说到麦克，他正在路上了，我跟他说我终于有证据了。好了，我们把书打开吧。戒指吻合，这应该有用。他在转了，我们看看里面有什么。我的邻居总是在自言自语。小猫咪，你可真会惹麻烦！好可怕！他应该叫他的猫美杜莎。这和他的诅咒有关，他被冤枉，并且受到惩罚。翠西正在前往酒吧。我很担心他，我们得赶快完成此事，还剩一个。我们得想清楚，保持冷静，确保我们没有漏掉任何东西。贾尔德现在可能正在追杀艾莎，我应该跟翠西去的。贾尔德，你说的贾尔德是那个图书馆的管理员吗？是啊，我不想现在说这件事，不过克洛伊就是贾尔德杀的。艾莎不知为何正在逃亡，欧菲斯派他去活捉他。但是贾尔德都70岁了，我怎么看都觉得他是个好人呢。是啊是啊，我知道，我也没想到，搞不好是个误会。我比较好奇的是，他到底是查了什么资料库，然后看得到贾尔德是杀手？他是入侵他的个人电脑啊，去看他电脑里面，看他的 mail 之类的。对啊，哦，或者有特殊程式。了解。都还已读他的信呢、欸。对啊。我先接下来，这样他就不会看到了。帮你接工作。我们很快就会满了呢。对啊。那我们继续看下去。这一关看起来真的是没有新人就死了啦。对。第五天的凌晨1:32，我解不开这最后的一道锁。我可能有办法。哦，这是一朵雏菊，纯真之花。其他的锁头都跟美杜莎的故事有关。雅典娜因为美杜莎跟波塞顿在同一座神殿中而惩罚她，而购买……对不起，购买什么？为什么？什么东东啊？购买？等一下，真的购买有一种，真的我有一种雅典娜去买了一款游戏的感觉。而且那个正式神士是不是也打错了？是，它是什么？它是购买吗？等一下哦，雅典娜因为美杜莎跟波塞顿在同一座神殿中而惩罚他。购买。完
这两个词，这两个字的印象太强烈了，我们完全没有办法想到他是因为什么样打错。等一下，完全不行，完蛋了。这你知道，这要么不是雅典娜买了一款游戏，要不然就是波塞冬买了雅典娜嘞。这个游戏，痛死嘞！对，回不去了，救命啊！希腊神话，可是有这一趴哦，我其实不太确定哎。惩罚雅典娜，不是惩罚雅典娜，惩罚梅杜莎。惩罚梅杜莎，那够来了。到底对梅杜莎做了什么？勾引他吗？我觉得，不然我们就跳过这一句吧。在哦哦，应该是哦，是勾引他，难怪是。这座神殿中，在哦，所以在这座神殿中，梅杜莎失去了纯真，所以或许我该试试我自己的血液，几滴应该就够了。这个故事是由他的后裔所传流所流传下来的，这可能跟血有关。我会用一张纸划开手指。哎呦，怎么老是这么灵？血会落在雏菊上。啊，有效果了。这本书有浓厚的橄榄味，由希腊神殿的橄榄木所制，这个味道能够带来欢乐。我得整理一下我的思绪。都是为了梅杜莎的后裔所准备，而且这只对女人有效。而这是故事的第一章。这是什么？好像是地图，日期是1843，就跟图书馆的牌子一样。可是我不认得上面的东西。其实这是12张小地图。你看，一根金色羽毛，形状跟钥匙一样。或许你应该把故事读完，这可能很重要。梅杜莎写了她的童年，这一部分写着她在村庄外见到一头白牛。她跟着波塞顿到达雅典娜的神殿后，才认出她。剩下的我们都清楚了，他侵占了他，这也是个诅咒的开始。他明显想要让我们知道事情的经过。你说我们？你是说他的后裔？或
或许我能够打开这本书是因为我是女人，而且我是她的后裔，这是她的传奇，应该说这是她的传说吧。有时候翻译可能会可是我觉得用传奇也没有什么，因为以这个世界观来说，等于是这是真的事情，所以讲传奇会比较像是它曾经发生过的这些事。可是传说就会比较有神话假的，对对对对，我觉得用传奇还蛮不错的啊，有那种我是传奇，那是另外一个东西啦。虽然说那部真的很好看，那我们就继续喽。嗯，可是我觉得换保护贴也是一样。没有没有，保护贴有差。木木，哦，居然有戏份！哈哈哈哈哈哈！那个，有戏份了。你是最新吗？是，你好。我是这里的经理，欢迎来到野马酒吧。这会是你试用期，说你在很多酒吧工作过。我可是一名很有天赋的酒保呢，我甚是懂得花式调酒呢。不需要，第一批客人等一下就会来了，准备好了吗？嗯。他人好好，不过我得小心，而且不能相信任何人。这里可能是欧菲斯的总部。哦，我忘了说，我来收钱，你照顾客人就行了。了解。好，谢谢你，我得先检查一下收银机哦。好了，上一名客人账单多少？15元。可是经理只打了10块，他可能在偷钱，不然就是把钱乱放了。哦。把钱藏到其他地方去，这个酒吧只是个门面，或许是给欧菲斯的门面吧，比地下通道更隐秘，而且是赚钱的好方法。我觉得我们刚刚浅谈，就是浅的稍微了解了一点新的东西的时候，我们就又要结束这一集了耶。没办法啊，因为正常来说会接着玩，只是番茄你刚好五集就变这样了。哎呀，嗯，没办法，我们就让它五关一集吧，时间才是差不多的呢。嗯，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咯，想知道发生什么事要记得去看下一集。那我是番茄玉，我们之后再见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影片，可以帮我们点个喜欢，还想再看的话记得订阅我们 YouTube， 打开通知小铃铛，有推荐游戏也可以在下面留言，或是在 FB 粉丝专页留言哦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大家再见，拜拜拜拜拜拜。